我们要带刘登登来海边啦！这里是秦皇岛的南戴河。给油给油，走！大家能懂我们内蒙人对大海的向往吗？在我们内蒙啊，就随便一个小水滩、小河沟都能成为景点，所以我们每次旅行到了海边的时候都特别的激动。在海滩上遛娃最省事儿了，你给他个玩沙的工具，他能玩一下午。沾沾手。看登登的小脚丫，好可爱呀！看他往回撤。那边有条河叫戴河，所以河南边叫啥？南戴河。河北边？北戴河。聪明。我没来过南戴河，而且我只听说过北戴河。咱俩好多年前来过北戴河，记得吧？记得。那时候还没结婚呢，记得吧？对。啊，又回忆起来了。我穿这个裙子的时候，咱俩也没结婚呢。现在娃已经快2岁了。一个人忙得不亦乐乎。比赛跑步啊！朝爸爸那跑，预备，开始！我把摩托车摘下来，我打算去沙滩上骑一圈，从来还没在沙滩上骑过摩托车呢。这个圈口比较大，垫了一个抹布，链锁也加上了，因为这个放到架子上，摩托车就不能锁那个把了。走你！哎呀！这里的沙子好软绵，踩上去超级舒服。我去！我发现沙滩上，哇，左摇右摆，真不好骑。哇，它一直在漂移啊！给油给油，走！我去，差点摔了，走不动走不动，极速能跑90，还行吧？为啥在沙滩里动力这么差呢？我操！后轮一直在甩尾，在蓉妹妹面前耍帅失败啊！根本跑不起来啊！折腾半小时就骑10分钟。你拿着车车想干嘛呀？去哪儿？去接水水吗？哇，淹水！好了，很乖，就站在这里等我。没事，等等，回家再洗吧，不用拍了。洗手手呢，那么爱干净呢，真是处女座。好爽！哇！这条路美啊，这个夕阳。哇，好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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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，这是不是就是戴河呀？然后那边就是北戴河，然后我现在这边是南戴河，好漂亮！回来了。